我叫彪子，是一个典型的农村青年。你从小被人欺负，被逼去少林寺学习了一年武术。爹爹，在我身边的这个姑娘是我的女神，你是因为太想她，交了三年的武术学费，最终只学了一年。好，起床，啊。你咋不吃呢？啊，怕的不错。不是，我说你咋不吃呢？啥？我说唱的挺好。啊，啥事儿？那个二丫啊，不是学唱歌了吗？啥？你大点声，我听不着。二丫学唱歌了，想开演唱会，今天人挺多的，能不能让他上台唱首歌？胡闹，这是追悼会，开什么演唱会？不行。干啥呀？这个，给你200块钱，买点盒烟抽。小点声，我能听着。二丫，二丫，干啥呀？你们说演说完了，让你上去唱首歌。彪子哥，太突然了！给你个惊喜，走。不行。哎呀，你行，行，你行，不行。你行。又来了一片火光，只要只要你会跟我唱呀，去呀。我出息有啥用啊？前天我还跟老村长通的电话呀，
他说给咱马奶子铺打一场脱贫攻坚战的，可这说驾崩就驾崩了呢。我现在这心情是不了啊了的。阿龙，咋回事？来，起来说来。春晚看过吧？啊，那都是我导的。老子你看，这都是我捧红的。啊，那咱们这有没有年轻漂亮的姑娘？那必须的呀，咱们马奶子铺可是出了名的美人窝，不说有一堆，至少他得有一打。姑娘们，集合！别介，二龙，你瞅瞅，你再好好瞅瞅啊，这身材，这体魄，完美。二龙，我对他太了解了，最不靠谱，有骆驼那不带说马的，还上春晚，他咋不上天呢？嗨，村长都帮他说话，再说了，他能让人上春晚，我相信他。你以为那舞台谁都能上啊？你是不是不相信我能上春晚啊？不是那意思，你就是不是，你就是不是，不是那就是。哎，那谁呀？这是。过来，好看不能再唱了。哎，回来。二丫呀，哎呀妈，这个唱叫啥名啊，姑娘？我叫二丫。二丫，咋这么些年变这么漂亮了呢？会唱歌不？会唱歌，会跳舞。二丫，哎，愿不愿意跟你二龙哥进城当明星去？愿意。那既然这样，咱马上出发。今天是最后一天报名截止，机会难得。放开那臭手！谁呀？哎呀，这不彪子吗？咋这么些年没见，还这熊样呢？你忘我上学那前咋揍的你了啊？这跟你有啥关系？我是她男朋友。你是二丫的男朋友啊？你配吗？你等会儿。哎，啊，咋报名截止了？啊，行，知道了，丫儿。二龙哥，快走啊！你干什么玩意儿？我也去啊！不好意思，坐不下啊。那我坐后备箱。哎，你脑子有病吧？我带二丫进城里面当明星去，你干啥去？我保护她呀。你保护二丫，我这俩小弟，那不是退伍军人也是少林武僧啊，怎么就把你显出来？我告诉你，二丫，就这样人要去了城里，分分钟给你得罪一票人。今天我打死你！彪子，病！够了！我的事你能不能少管？你妈让我保护你。我妈说不用你保护了。你妈啥时候说的？托梦说的。我为你好。我不要你为我好。
哎呀！花呀！我要出山！带来了，那必须的。我妹妹二丫，还不错，就是穿的土了点儿。穿啥？把它换了。二龙哥，穿这个咋上春晚？你不穿这个，你就上不了春晚。什么什么什么？上春晚？哎，二龙，你小子这种理由都想得出来，你真他妈够损的你啊！只要大哥开心，那都是我的荣耀啊！大哥，人我也给你带来了，你看我之前赌球那20万，能不能给我一笔勾销啊？20万。赌球，二龙哥，这咋回事啊？傻白甜，我喜欢。一会儿我慢慢告诉你是怎么回事。嗯。这是我帮你给求的，保平安富贵的。有身份地位的人，大家都给你送礼。好，谢谢。15万，现金还是刷卡呀？老铁，别误会，15万是给菩萨的香火钱。菩萨？对，菩萨。你这是敲诈吗？你俩呀，活腻了是不是？咋我怕你俩呀？我告诉你们啊，你们帝国主义作威作福的时代早已经过去了。就这个破玩意儿，你要15万，疯了吧？别动！别动！我告诉你，这施展不开啊！要是男人，咱就 out， 懂？
Guys, nice to meet you. I'm fine. 说人话。哎呀妈呀，你俩会说中文呐？你叫我们出来干啥？我的意思就是，你们能不能给我点薄面？你们把那十五万后面那零抹了。什么意思？十五。二老，二老，你给我出来！别跑，二老，二丫子，我去，二丫子，站开！二丫子，别跑我！我走开呀！我你二丫子，没意思，别跑我！二丫的说，二丫的，二丫在哪儿？你松开，我告诉你，二丫在哪儿？我告诉你啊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给我干！来啊！住手！小子，功夫不错啊！这年头像你这样的人才太难找了。我这缺人，留下当保安吧。陆总，他根本他就执行。是。以后你就住这儿啊。贝呢？贝呀，丢了。不对呀，我下午还看见有贝呢。不是，怎么哪儿都有你呢？我说丢就丢了。二老，我什么时候能看见二丫啊？不是，你咋还惦记二丫呢？人现在可是大明星，你够得着吗？自己多大屁股穿多大裤衩不知道啊？你这人说话怎么那么难听？不是你个实习保安，怎么哪儿都有你呢？天天欠欠的。我说两句话。闭嘴。我的事情你别管，我不用你为我好。哥，我叫小斌，这被子给你盖吧。那你呢？我还有被子。谢谢啊。差点死掉，妹妹，别跟社会过不去，因为你会过不去；别跟自己过不去，因为一切都会过去。不要跟现实过不去，
因为你还要过下去。听姐一句劝，等咱们地少社会王赚够了20万，他就会放咱们走的。娜姐，娜姐，我演的还行吧？讨厌，确实演的不错。这种小丫头片子，吓唬吓唬的，就乖乖的听话了。好好练练你们的协调性，彪子，哎，楚立，立正，左手六，右手七，左肩膀高，右肩膀低，左脚画圈，右脚低，瞅啥？照做呀。这就是典型的脑瘫，往前来，使劲踢。哎，彪哥，你往下学习呢？啊，你看出来呀？我跟你说啊，这饭可以一日不吃，这觉可以一日不睡，但书不能一日不读。子曾经曰过，温故而知新，方可为师也。正所谓一日练一日功，一日不练十日空，十日不练干啥都行。哎，表哥，你这文化可以啊。天将将纵任于斯人也，必先苦其心志，劳其筋骨，饿其体肤，空乏其身。表哥，这挺深奥啊。那这两句什么意思呢？啊？意思就是说，干啥呢？还不睡觉？这都几点了？这店不花钱呐？正所谓听见野狗叫，忙头睡大觉。说的啥玩意儿？不是，我说呀，今天早睡觉，明天不迟到。有病！小斌，小斌，是我了，是我了，快快快！门也开不开啊！赶快找消防局，快把鼻子堵上，快！彪子，没有血人啊！是那个。哪来的血啊？尿，尿。你快快！
头给砸碎了。彪哥，哎，这两天监控发现一个偷窥狂，咱们小心点。好。跑啊！怎么跑了啊？怎么跑了？好，站住！走。十五、二十。哎，说了，说了。给我们陈总坐坐，先生，我只卖酒，不陪酒。再陪你呗啊！我说你不要给脸不要脸啊！我们陈总可是著名音乐制作人，让你陪他是给你面子，知道吗？来，对女孩子说话就有勇气，对女孩子要温柔，这样会吓到人家的。哎，喝酒。我二十，你真的是音乐制作人？什么阿成啊？阿文啊，格格啦，等等啊，都是我捧出来的。怎么，你也喜欢唱歌？嗯，我从小就喜欢唱歌。这样，我给你唱首歌吧。哦，好好我心想你啊，不行，我们先交个朋友。
心胸不怕出身太单薄。不要了，我没有看错你，从今天开始，你就是我们保安队的副队长了啊！谢谢鲍总对我们保安队的嘉奖，我们一定再接再厉，誓死守护大厦安全。放开，放开，这锦旗是彪子的啊！彪子，啊，彪子，对呀，火车跑得快，全靠车头带。谢谢，彪子，我以你为荣，加油！谢谢老板。嘘，立功的机会来了。咱商城里有俩小偷，而且是惯犯，可以说是神龙见首不见尾。咱保安怎么抓都抓不着。你有能力，今天这事就看你的了。我跟你说，你要今天把他俩抓着了，找二丫的事包我身上。真的？骗你咋的？关键时刻，一招制敌。好，去吧。给！哎呀，狼来喽！啊呜！讲的好性感啊，怎么又换地方了？换地方才刺激呀、啊！我今天还要换角色啊！今天演大帅了，大帅来了！没人发现吗？哎呦，这个地方没有人这么晚会来的。我告诉你，小牛啊，今天我吃了好多大力丸，很猛的。翻白眼了，就冲了那个表情，俺今天要弄死你！啊，弄死你！我好害怕呀，好怕怕！不好，要出人命啊！老总。让人，彪哥，你这是干什么呢？昨晚上误伤了老板，那也不能这样啊！谁把你绑在这儿的？我。你什么你？这可是鲍子龙给我的权利啊！有意见你找他去。你们还有没有点人权了？这犯法了，知不知道？你质疑我，你就等于质疑龙总。我现在就找龙老板理论去。哎，别，算了吧，算什么算？可别，我还怕你咋的你？这，把你厉害的。胡闹！你们严重影响商场形象，这责任你们担得起吗？鲍子龙，我们是按照你。你闭嘴！我这人。假扮窃贼潜入商场，当场被彪子查获，很好，我喜欢。我跟你讲哦，如果都像彪子一样啊尽忠职守的话，我们企业迈向全世界500大企业指日可待。彪子，我要好好的奖赏你，从今天开始每个月你加2000块。谢谢老板，不用谢。我的心呢，始终与你同在，我会常常给你充电的。哎，楚来在干嘛？干活去。是，鲍子龙。
老板。哎，太辣了！这碗我可是一点辣椒没放。那怎么还这么辣呀？是不是你们的碗没刷干净啊？哎，不行，再给我换一碗。先生，这已经是第五碗了。嘿，那我不管，你要不给我换，我可不买单了。信不信我把你这店都砸了？砸呀！你今天要不砸，就是亏儿子。来呀！咦，别骂人是吧？信不信我一拳？不能打女人啊！哎，你个小保安。错，是大保安。你别多管闲事啊！信不信我连你一起揍？哎哎哎！好好好，起起起起起，滚！小哥哥，你刚打坏男的时候真的是太帅了，你都英雄救美了，那小女子是不是应该以身相许？老板娘，你太不挑食了。我挑，我可挑了，我就挑你这样的啊！哎呀！小哥哥，你答应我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哎呀！哎呀！住口！哎呦！哎呦！我上洗手间。哎！小哥哥！刚才请你吃饭没吃好，下次请你吃个小烧烤，不知道你吃没吃饱？彪哥，你说话怎么一套一套的？习惯。哎，要不然你把老板娘娶了吧，以后天天有饭吃。滚！我心里边只有二丫，成天二丫二丫，二丫搁哪呢？二丫。二丫。你先回家。哎，没钱请吃饭，有钱去唱歌，真高。我喝点。喝啊！来，倒上倒上。倒上。试试啊！这酒真不错。谢谢啊！干杯！是不错。来，我这个，尝尝这个。这不是王妃吗？来来来，呀，快救快救快救！来来来，哎，喝酒。哎，我不喝酒，不喝酒。来吧来吧，喝点吧。喝啊，陈总。行，陈总，我专辑的事儿。哎，王菲呀，这专辑的戏呀，我协调的差不多了。今天咱们先不谈工作，喝酒了。喝酒，喝酒。专辑都不是事儿。来，来，干了啊，干了。二丫，二丫是你吗？我彪子。二丫，头咋红了呢？上火了？哎，你是谁呀？怎么回事啊？没你事儿啊，走开了。赶紧的，别别别别，嗨，那个，这位先生，我想你是认错人了，我不是二丫，我叫王妃，我们正在喝酒，请你不要打扰我们。听见没？他不是二丫，他是王妃了，我们未来的大明星。去，还出去？来来来来，喝酒喝酒喝酒。哎，咱们喝，咱们赶紧出去，出局了，喝酒。来来来，再倒上倒上，多喝点多喝点，哎，多喝点，今天必须多喝点，喝酒喝酒，来喝酒。对，来，你不是二丫。干杯，干杯。二丫她不可能来到这种地方。来，怎么样？不错吧？出去吧你。来，快点走了，很扫兴了。喝酒喝酒，来来来，喝酒，来倒点。不是二丫。不可能是二丫，二丫，不是你，不是你，不是二丫。干嘛呢你啊？哎，英雄，你怎么在这儿？这大半夜的。怎么，又是你？
你是不是跟踪我？英雄，我怎么会跟踪你呢？我们叫偶遇，这叫有缘千里来相会。无缘对面手难牵，别烦着我。英雄，你烦呀？你烦你对我讲，人送我外号知心姐姐，你有什么烦心事儿你对我说，实在不行来肩膀借给你，来哭哭哭哭哭，别缠着我，以后别缠着我啊。哎，没事吧？英雄，你真的那么讨厌我吗？行。你亲还是不亲啊？我脸都僵了。我不能对不起二丫，抢你的瓜不甜。哎，我管你瓜甜不甜，你这瓜我吃定了。啊！注意了，注意了！跟你们说啊。消防检查时间提前了，赶快把外面那些设备日期往前提前一天。你们俩把后面那个生锈的给他告上油，麻利的，领导中午就来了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Go。你能不能别笨手笨脚？队长啊，你看这斧子都坏了，能不能换一把呀？这换一把呀，不得需要 money 吗？ money 是啥呀？不，你是不是傻？那每年更换消防设备的费用都哪儿去了？哪儿去了？哪儿去了？那哪儿是保安该管的事儿呢？你赶紧扫厕所去。彪子，啊，过来。这是你的加薪合同，签个字儿吧。你最近一段时间呢，混的是风生水起，前途无量。你马上就能见着二丫了。真的？我骗你咋的？我保证。等会儿，不知道钱哪儿。钱哪儿？尊敬的各位领导，下面我们就来进行一下最普通也是最安全的灭火演习。彪子，哎，灭火。瞅啥啊，快点的。哎，怎么回事？各位领导，其实呢，刚才这是我故意要达到的效果。我们就是为了想测试一下这一块隔火隔热毯，它可以在5秒钟之内迅速灭火。彪子，拿灭火毯灭火。
快点的。拿回扣啊！这事我也是刚知道，我已经都查清楚了，肯定是这个彪子背地里勾进黑邪器材商。我没有！你闭嘴！还有这小兵，平日里他俩关系特别要好，我怀疑他还有份儿。你看啊，包子龙，上回他给他求情，说让给彪子涨工资，我就想跟你说来着。小保安目无法纪，不尊重上级，早就应该开除。小兵，你听到了没有啊？从今天开始，你不用做保安的，你不用做保安的，滚！谢谢老爸。不好意思，他是我儿子，刚从美国留学回来啊。我想说在基层呢考察一下。哎呦，没想到发现你是最大的蛀虫哎！哎呦，不，你刚进公司的时候瘦的跟小兵一样，怎么搞得现在这么吃肥？你回扣应该吃的不少吧？这包子龙，回扣的事儿我是一点都不知道。这事儿全都是彪子副队长他在那个合同上签的字儿。你污蔑我！你别想抵赖。你说的是这份合同吗？对对对，就是这份防火器材采购合同。嗯，你看，彪子签名，这不是涨工资的合同吗？你别想。二龙，事到如今你还想反咬一口？我亲眼看见你骗彪子签的。我二龙，手段越来越好了，是不是？还好小兵提醒我，提醒眼神一变。如果今天是真的市领导来检查的话，公司不是毁在你手里了？领导是假的呀，真的领导和假的领导你都分不出来，我要你干什么？鲍子龙，我真的什么都不知道啊！鲍子龙，我求求你 ，I'm sorry， 你再给我一次机会 ，please， 我叫你说英文，整天叽叽呱呱的，我说我头都大。求，我以后再不说了，我以后再不讲英文了，我求求你再给我一次改过自新的机会，滚！我的钱，那个包总啊，二龙这人挺好的，要不然你再给他一次机会吧。大气有胸怀，给你个面子。你顾大门去。彪子，从今天开始你就是保安队的队长。彪哥，你就别推辞了，你不想早点出头见二丫呀？二丫，出专辑的戏好办，就是有时候你不懂戏，你要是懂戏的话呢，出专辑的戏 OK 了。干嘛？报告，干嘛？你和我装什么清纯？我花钱买你这么多的酒，跟个小李老婆一样啊？武艺不全还想当歌星出专辑，你醒醒吧你！来呀！打架！没事吧，二丫？我不是二丫。
是王妃。我喊外求。那酒是吧？陪我喝。梦想就是做一位诗人，把我所看到的写的诗。可是很多人都说我的诗难听、恶心。但是我坚信，这个世界上也会有很多人喜欢我写的诗，就像你唱的歌一样。即使全世界人都不喜欢听，但最起码有一个人爱听。彪子哥，我错了。休息他，给我打！你确定是我打的您？谋头叫起来，看见没有？偷袭了！干什么？别动！别动！靠后！来准备！靠后！给我下车！别动！准备！靠后！来近点！别动！别动！靠后！来近点！别动！给我下车！别动！放开！不良！放开！放开！给我俩！靠后！靠后！哎哎，快跑！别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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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给我招美呀！给我追！没想到你为了找我经历那么多的事儿，谢谢你啊。谢啥？这都是我应该做的。我当初就应该听你的话，不敢跟二龙走。我以后不唱歌了，不做明星梦了。阿燕，说实话，其实你唱歌我爱听。那么多人都说我唱歌难听，不过谢谢你喜欢听。那以后我只给你一个人唱歌。好。在身边陪着。
彪子，你听我解释，二丫，二丫，说，你听我解释，解释，解释，二丫，彪子，这事儿我真的是被逼的。那社会王找一个女的陪他喝酒，找不着的话，他就把我送泰国当人妖去。我有啥办法呀你？那你不能戏耍二丫，今天我打死你！彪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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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滚！别让我以后再见到你！滚！彪哥，彪哥，收到警卫话。毕总，赶紧过来，开珠宝展拿宝会议。收到。哎呀，走。给你三天时间，再还不了钱，就卸你两条腿。是是是是。大哥，你小子还敢回来？那丫头不但打了我的客人，还他妈跑了。这笔账我跟谁要去？大哥，那都是小钱，我跟你说个大买卖。喂，大哥。下一个就是你女神入场了，紧张？不紧张。
怎么回事？这出故障了，赶紧检修。是。所有监控画面都没有了，我怕出事儿。啊！给我安静！女士们、先生们，希望大家都配合我一点，一句话也不要说，一个动作也不要做。谁要是再出声，我就弄死他！我说了。别他妈出声！别出声！拖出去！兄弟们，收银子！你们当中可有些人不乖啊，想打电话报警，是不是发现手机没有信号？知道这是啥不？信号屏蔽仪。啊，大哥，东西都挡了。我今天不劫财，也不劫色，就是想到这儿来拿珠宝，所以我不想为难你们，也希望你们不要为难我。但我现在丢了一样最重要的暗夜之星，是不是你们当中谁拿错了？请还给我。不听。
听见了吗？说话呀！哪儿去了？小兵，一会儿你把干兵营全部打开，我趁乱对付他们。那谁顶开他们？我。住手！我就是你们要找的暗夜之星，人称美食界的一枝花。我就是田桂花。我去！差点吓死老子！不，现在社会都这么疯狂吗？黑夜给了你黑色的眼睛，你却用它来寻找黎明。刘德华、张学友、周杰伦。放屁！周杰伦不是四大天王好吗？那是谁？莫里红还是莫里生？应该是。我去你！你给我起来！起来！你们要是不说，我就杀了他。三、二，在我这儿。哎呦，这是谁呀？哎呀，真是缘分呀！哎呦，怎么着？真当上大明星了？哎，这大明星就是不一样啊！不一样，我看就你这身最值钱。新的小情人了，别那么说，二丫现在还没同意呢。哼，我跟你调情呢，害他们什么羞？把枪给我放下，不然老子崩了！别乱来，放，提过来，提过来，你去了，你去死吧你！我就不明白了，你怎么会喜欢上这么一个胆小怕死的男人啊？王哥呀，能不能在我俩临走之前，让我俩说两句话？啊，我懂，生离死别之前，总要刀逼刀，删删情是吧？挺吧。
大王哥呀，孔子曾经曰过，苦海无边，回头是岸，和谐社会你犯罪，父母妻儿两行泪呀。呀，你大爷，少在这狗屁乱放。要说放就说放，你不是你儿子的好榜样。什么乱七八糟，搞什么鬼？要说鬼就说鬼，摆摆了屁股，摆摆了腿，杀了人你会后悔。能不能闭嘴 ？No。人类是经过几十万年发展到今天的，语言是人类沟通的工具，叫声是动物沟通的工具。人和动物是有区别的，因为人类的大脑不发达，所以衍生出许多语言。语言是人类发展到今天的最好见证。你别说话了，你抽什么风？要说风就说风，东风、南风、西北风，白脸发白带红肿。闭嘴！我先杀了你！结婚的时候，你就穿那套衣服。你醒了！怎么又是你呀？就是我呀！这谁呀？我不认识他。你不认识我？你忘了？天，你对我又是抱又是亲的，忘了吗？谁要亲你？你不要亲我吗？你俩还亲嘴儿？你看我不打死你吗？哎呀！